咱就说想吃烤肉拌饭，不能出去买点吗？那满大街都是，你至于采购这么个玩意儿回来？那外面那都是鸡腿肉的，你吃过羊腿肉的吗？搁哪呢？羊腿？快看吧！几个呀？三个。一天挣那俩子儿全搭吃上了。咋是要吃羊腿烤肉拌饭呢？这不给自己找机会在这炫技呢吗？这不？均匀分量不是好穿哦，等分腌肉哦，葱葱蚝油，蒸粉，洋葱跟姜啊，腌15分钟就能穿了。我好像穿的和圣诞树哦，太行了吧！啊，上面有个眼儿。对，哎呀转了，我等着吧，后边灯也亮了。有时候再给你们整几个好看。配烤肉拌饭，咱就帮他收拾收拾呗，这挺好。来，烤肉拌饭配炸串儿，我看这，哎呀，家好的，我要给我让火腿肠，整的还挺全乎。一会儿你就吃了。我瞅瞅烤肉，大门给我干开。这开盖儿吧，开盖儿吧。哎呦我去！哎呀，我去了，这支支拉拉的小灶，凉啊！哪个公司能有这底气呀？